本纪实在民国87年6月6日下午5点35分，由本集仙宫对面山顶突然滚落，击中桥旁槟榔店。店内苏秀春母子2人随着槟榔店掉落河中，沉入滚滚洪流之中。幸此时右转，沿着集仙桥滚到桥中央。之后，小孩由曾秋木、洪桂矿2人合力平安救起。苏秀春小姐被洪水冲到下游200公尺处，被她的父亲及亲友救起，仅受轻伤，母子均。颗计石啊，这颗计石是从那边对面滚下来的，然后滚下来的时候砸中那个下面有个槟榔店，槟榔店的一对母女。